Спасибо. 那什么玩意儿啊！这是，这怪物的流言竟然是真的。老周，怎么打着打着就跑了呢？有人救了我。 子呢？你跑这儿来干什么？ 老楚，这就是你要找的人。姑娘，你见过我？ 睡了多久？你刚睡下，感觉你在梦里很痛苦。这是你这些天第一次能睡下，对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沈聪<从>。沈聪<从>。你是不是一闭上眼睛就会做梦？你怎么知道？ 我和我一样。那你都梦到些什么？我梦到他，但我看不清。他？没有光，只有影子，看不到边。你是不是也梦到过？ 是什么？你是说衣服上的图案？这是飞鱼。飞鱼是什么？飞鱼是一种很吉利的动物，能帮助我们抓坏人。跟你长得一样的那个人，也穿的是这身衣服。 你见过的那个人是我弟弟，叫楚思玉，我是来找他的。能不能告诉我，你是在什么时候、什么地方见过他？两年前，妈妈对他去见沃毡。沃毡？沃毡是什么？我们都怕他。 你看，你所说的沃詹，是不是这些人，在膜拜的那团光？他从天上来，住在大海底。他不喜欢我们。你刚才说，你妈妈带我弟弟去见沃詹了。 什么意思？我从小在这里长大，以前妈妈总是会带我来这里的海滩。那个时候，这里还有很多漂亮的贝壳。我都好久没有见到他了，我想他了。 那你父亲呢？我父亲是英雄，他是边军，来保护我们的。我弟弟也是英雄，他也在保护我，我也很想念他。船就在那里。 三年前的那件事情，我是真的记不清了。但是每次出现在我梦里的那个地方，就在海的那个方向。我觉得沃山还有妈妈，他们应该都在那里。我一直都想去看看。 你能带我过去吗，从儿？谢谢你告诉我这些，但是你们不能跟我去冒险。你们在这里等我，如果我能够回来，我一定会来找你们。 Hey, rápido 安大人，杨大人派您来给我做向导，想必楚大人对乌木岛十分的熟悉。在下的职责是带安大人登岛，但不知道安大人登岛的目的是何，我自然会做好向导。但若不知道登岛的目的，在下该如何下落？ 我当然去过乌木岛，想必是见过不寻常的事物吧。安大人是为了妖魔等等。你我都知道，龙是人捏造出来的传说，可却有人信仰它。我们弗朗基人不一样，我们会抓到它，成就自己的荣耀。 小岛竟是为了一个传说，那不是传说,是說、啊。啊 Продолжение 拖朗基的克拉夫号来过这里，所有人中只有两个水手活了下来，一个疯了，一个重伤不治。死之前，他提到，他们在这附近的岛上遇到了前所未有的怪物。 这幅画的见证就是我哥哥。原来你是为了报仇，不只是这样。佛狼机舰队到了任何地方，就算有未知之事，我们也会征服它，了解它。楚大人难道就不想知道这妖魔是怎么来的？

他也说他见过怪物，当年七八十个人，只有他活了下来。孟兄，怪物！怪物！不过疯了！怪物怪物！我是英雄。孟兄，那一个神志不清的人，<物>安大人为何带着他？所以，我跟杨大人要了个向导。总之，这个岛上迷雾重重，危机四伏，不知安大人可否做好了准备？ 我不做没有准备的事情。楚大人还知道什么呢？我在岛上只待了几日，知道的并不多。我还有个伴的，叫伯言，他留在了岛上。只有我们上了岛，才能查明真相。 冬月初六，安杰丽卡是来找怪物的。杨赞派我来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